我得换一种方式。喂，你好，哪里？是刘总吗？我忙着呢，开会呢。那个，那我等一会儿再打给您好吗？别打了，我忙着呢。这没法拉呀。也会遇到这种情况，也会遇到。那么我就想问一下，第一次出现了这样的状况，第二次你会怎么办呢？就是因为觉得这种方式不合理，然后所以我就觉得中国人嘛，见面三分情，所以我们就直接去他们的公司找他们。好，现在来了，已经在公司，闯到他公司去了。刘毅呢？然后一般是看不到刘总的，一般都是在前台接待的。前台，我是前台。来，然后你找谁？我找刘总。刘总上厕所。那我稍微等他一会儿。他上厕所一般很久，要半天。没关系，没关系。然后，我之前和他有预约好。在厕所量血压呢。前台才不会你那样呢，我特别适合做前台。你做前台。来吧。你好。我想找。你好，你有预约吗？之前特别早的时候有预约过，然后他也有跟口头答应，但是后来好像说最近有点忙，但是我可以在这儿等他。请问您预约的是谁？刘总。你什么时候预约的？一周。哦，一周前，我估计刘总可能忘了，因为刘总今天出差了，对不起。这时候我从厕所出来了，你看见我了。哦，刘总，你怎么这个时候出现了？我出差已经回来了。啊，刘总好。哦，是到厕所去出来一趟差。来，赶快！看见了，刚刚那个刘总，我们这是我们的一个策划案，是这样，我现在是一名北京大学的学生，然后呢，我也知道学术专业的，行政管理，然后之前有了解过您的企业，然后觉得您企业那个，我们企业干什么的呀？做一个医疗的，像您那个 iHealth， 我就觉得特别棒。那你给你父母买过 iHealth 吗？给他们测过血压吗？我现在是一名大学生，没有那么多的钱，以后如果赚了足够钱，我会给他们买。我们 iHealth 很便宜的，才199。那我一会儿跟您聊完我就买。这是谁找谁拉赞助？说乱了怎么是？我觉得应变能力确实非常强哈，但我觉得有一点。就你没有把你这个活动本身给这个企业能带来什么价值，其实一点都没有，没一句话都没有讲。再往下说话机会，你们不是挂电话就说出差，我又出差了。是，确实没有给他太多的机会。我希望你跟大家说一下，展现一下你的真实本领。我就大概提炼一下我拉赞助的方法吧，就是首先就是先写策划案，然后拿着这份策划案呢去公司，尽可能的去接触更高层面的人。然后呢，就是我们组织一个团队，可能刚开始是两三个核心的人去拉，再后来由这两三个核心的人再带两三个其他没有拉过赞助的同学，再一起去，可以广泛的撒开这个网，这样扩大了拉赞助的范围。再一个就是拉赞助的时候那个技巧，就可能肯定是我们要诚恳一些，拿出一份诚意去和老板交流。至少有一点你还是不错的。我很讨厌女生去拉赞助的时候用撒娇的方式，你还没有，她挺坦诚。她刚刚说了一个特别珍贵的词，叫诚意。真的在与人沟通的时候特别需要这两个字。从这个出发点，好多合作都是可以达成的。对，但是他刚才讲的这种方式啊，在我听来跟我们十几年前在大学去拉赞助的方式是一模一样的，就听起来没有一点点就是利用网络社交工具去拉赞助的。比如说你要联系一个企业的负责人，你去给他的微博发私信是非常容易的，他是一定能够看到的。我觉得还是没有站在对方的角度去想，你上来就要讲我对你企业的价值是什么，一句话就要说清楚，没机会让你说三句话。核心应该是你的诚意和韧劲，当然你要说清楚你给对方能带来什么，和你感动他的地方在哪。行啊，这个有则改之无则加勉啊，多多受一些建议。你要求最低薪金多少啊？2000吧。2000啊，这个门槛真不高啊。来，第一轮选择去或留。还有九盏灯，接下来我们进入天生我有才。来，天生我有才有什么准备啊？我本来是就说要给大家介绍一个还是学生工作方面的一个比较有趣的一个小环节。然后刚刚也有提到说才艺表演，那我可以给大家唱两句。你也唱两句啊？你唱什么呢？
我害怕唱完之后评委们都灭灯了。不会不会不会，但凡是唱都是加分的。好，那我唱蔡健雅的别找我麻烦。别找我麻烦啊，很好，这首歌不错。别找我拉赞助。别找我麻烦。是故意的吗？是我得罪谁了吗？这一天竟然没等。是故意的吗？是我得罪谁了吗？这一天竟然每件事情都失算，只想转个弯，却绕到了飞机场，发现没钱在身上。哦，乌云乌云快走开，你可知道我不常带把伞，带把伞。乌云乌云别找我麻烦。谢谢。你还好是唱的不错嘛，大家都很喜欢是吧，再加上他这种发型，感觉这种整个的歌声透着一种，对，你这个唱歌绝对加分，不单是唱得好，最重要的是显得你特别的低调，低开高走。然后你刚才说还要展示一个什么环节来着？就是刚刚也提到学生工作嘛，那我索性就把学生工作这个事情呢说到底。然后我之前担任外联部部长的时候，一方面的重要职责是拉赞助，另一方面就是搞活动咯。然后给大家介绍的是一个我们院系的常规活动——女生节活动。我们的目的是要让全院女生得到满意。然后而看往年的情况呢，这个活动是仪式化的，就是好，那我们就每次发心愿卡，发完之后回收，收完之后那找一些男生实现它就好了。但是现实是我们院是一个男女比例，至少说我们班级男女比例是一个1:3的状况，也就是说一个男生对应3个女生，然后再加上很多男生又没有很强烈想要实现女生心愿的这个状况，就导致最后很多女生的心愿都是落空的。然后一个男生要实现3个女生的心愿，那当然难以实现。是，然后所以就之后针对这种情况吧，我们就想了一些办法，男女比例内部不够就用外部来凑嘛。然后我就拉了一个物理学院，他们和我们一起来办这个女生节的活动，因为物院的男女比是10:1。我的天。然后首先男生的数量就是够了，10个男生比一个女生啊，大家别误会啊，北大物理学院是吧，对对，10:1。然后呢，首先他们很愿意办这个活动，因为也是给他们见女生面的一个机会。那当然，他多幸福啊。然后呢，就往年会有一个就是特别大的一个情况，就是女生写完心愿给男生了，女生至今都不知道这个男生是谁。然后我们办心愿卡的时候设计了一个小细节，就是中间是用一个虚线的设置，会把自己的邮箱地址然后也写下来，就是写两个名字，然后我们会把男生抽到的再转送到女生的信箱里，这样子女生第二天一打开信箱就知道，哦，是这个男生抽到了我的心愿。那如果他不帮我实现，我可以打电话联系他，你为什么还不实现我的心愿？然后还可以质问的，还在质问。对，至少不会让自己觉得好像我这个心愿就石沉大海，再也没有了。冒昧的问一下，他们的心愿大部分都是什么心愿？要一本书啊，两盒草莓啊，两盒草莓。然后这么廉价，这么容易实现？稍微那个什么一点的，就是一个排球啊，一个排球。然后也有人说，就是帮忙占个什么座，就是占个什么课的。有没有人说要一个月打开水，一个月买饭这种？比较少吧，可能大家不会就会。心太狠了啊！因为在我看来，这都是比较难的事情。有没有最奇葩的心愿是什么？有，就比如说帮室友脱光啊。帮室友脱光？对，就自己脱光还不算，还要帮室友脱光。然后还有什么就是你的心愿是什么？
我那一年没有写心愿，因为我是办这个活动。那你有没有心愿？我两盒草莓。两盒草莓，你的心愿是两盒草莓。去准备草莓去啊啊！然后还有刚刚还没有讲完，还有就是第三个，就是那有些人想进一步发展一下纯洁的革命友谊就没有这个机会了，所以我们又在这之后又举办了一个饼干的 DIY 的活动，然后这样可以你和你的小伙伴，就是和实现你心愿的小伙伴一起来做这个饼干，然后我们到时候分组可以进行一些游戏的环节，然后这样子的话呢，就把一个简单的活动办成了一个系列的活动，然后同时我抓住了用户痛点，对，一个是匿名制变实名制，双向实名制，对，第二个呢，就还可以把他们已经建立的联系给升级，对啊，然后抓住用户痛点了，所以他做的这个送心愿其实不是送心愿，是建立这个社交的平台。哎，我就想起最近网上特别火的那句话说，其实星巴克是一个照相馆，肯德基是一个公共厕所，大学校园是一个婚介所。来吧，聊点他今天的求职的范围的问题。二师兄，你有什么要问的吗？二师兄很看好你。那个，我觉得你这个对这个策划这一块啊，活动的策划这一块，其实还是非常细心的。刚才我跟大师兄也在聊这个事儿，那个几个要点都掌握得很好，包括选对了对象，并且能够有一个落地的这种方法啊，我觉得都挺不错的。我很看好你。来，第二轮选择，去火流。还有九盏灯，不错的声音。来听一下他们推荐的职位，依然从王刚开始。雅慧你好。你好。真是人如其名啊，大家都很喜欢你，我觉得老板们之间的竞争其实蛮大的啊。谢谢。我们非常高兴邀请你能到暴风来实习，地点在北京。确实你是一个非常优秀的人才，那我给你提供的职位是秒拍小咖秀的市场专员。因为我们现在从事的一个移动医疗，我们提供一个这样的营销策划助理的岗位。好，谢谢。地点是天津。北京天津都可以。好的好的。白影峰，雅慧有两个身上特别闪光的地方，优秀的地方可以说，第一个是以柔克刚，这是女性的非常优秀的特质，这个性格上你以后一定会占为你的人生带来很大的价值。第二个就是明明可以靠颜值，偏偏要靠才华，这种努力这种素质未来也会给你带来光明的前景。谢谢。咖啡机欢迎你，我们给你的岗位是市场部的市场专员。谢谢。蔡明。哎，雅慧你好。有几个好玩的，其中一个就是姨妈庙啊，这事儿呢就是线上的推广运营，线上社群和线下活动。这个当当你知道了，是一个以图书经营为主的一个网站。我们呢做了好几年，想今年有个颠覆性的变化，就是图书社区。那么这个社区呢刚成立的部门，那么你在这儿能够有很好的实习。五八道家是专门做那个上门服务的一家公司啊。那我给你提供的一个职位是我们的管理培训生。跟谁学呢？可以给你提供一个管理培训生的职位。非常同意前几位老板对你优秀方面的评价，但他们没有我实在。你一个月2000，你来我这儿一个月可以4000，而且你这个人是一个外柔内刚的人，我是一个外刚内柔的人。我觉得你来了以后，我们会给你很好的发展空间。工作地点是在北京。主持人现在就可以报价了是吗？现在不行，我们根本没认为他该拿2000呀。我先报个价，总之现在报价不合规矩。我们也没打算低于4000，我们不会4000，你就我们不会低于4000的。王总，这按照规则得面，得让他 pass 了。直接你们不知道报价的报价了，我是他的徒儿，我把价格拖起来以后，我们价格就上去了。不管怎么样，你要谢谢我是吧？谢谢。你们做基金的人，北大的学生应该鼓鼓掌吧？啊！在接下来的剩下的九盏灯当中，灭掉7盏，留下2盏。谢谢您，谢谢。
谢谢谢谢谢谢您，谢谢。谢谢您，谢谢您。谢谢。接下来我们进入谈钱不伤感情。好，两位老总请报价。李总先报价吧。这个我们这新来的非你莫属，第一次来还没试过。李总来了这么多次了，李总先报。你的实习什么状态？是全天候的吗？报价。一周至少4天，然后至少工可以实习3个月。OK， 好，我觉得，当当能够付你的，不打破我的体系的话，保底薪是5000，然后我们再有这个项目奖励。谢谢。底薪是5000。这李总报完价，我心里有底了。我们的薪水可以给高一点，实习我们给到6000。谢谢。哎，我还有再竞争的机会吗？没有了。可以。你可以加价。谈钱不伤感情。你可以加价。赶紧加价。我还没跟人家谈的，咱俩谈上了哈。你可以自己先谈。嗯，对。李总，您这得让着点，我们这新来的，这跟新来没关系。李总，你是要加价吗？对。你加多少？一咬牙加500。一咬牙加500。多少？底下观众说多少？8000，他们说1万。就李总，您这不能哄抬物价。哎，我现在这样，我愿意8000，因为刚才他说了一句话，如果拿到更好的薪水，他会绽放出更多的才干。8000啊，您呢？我们这样，实习完3个月，是不是可以留在我们这工作？如果能留在我们这工作，我们可以给12000。先说实习什么待遇哦，咱别说毕业以后。那实习还是6000？实习8100。好，这个虽然说此起彼伏的这个价格的增长是给现场带来了热烈啊，但是我们还是要问一下选手自己的意见。我们曾经在非机模式舞台上出现过选手说：“不要再涨价了，我知道自己几斤几两。”来，你的意见是，你的意见是啊，就是不要用金钱来打动我，我不是个物质的人，还能再加点吗？就是还是想再问一下关于职位上的事情，然后对于老总给出的价格已经真的是远远超出我自己想象中的东西了。新媒体营销，互联网营销，小米的互联网思维，在我们这可以有这样的体验和实习。这对你将来涨薪水是很重要的。我这儿这个图书社区呢，就是利用这个3000多万这个活跃的当当的读者，组织他们评选图书、推荐书单、写心得，然后发现好的精彩的章节给分享出来，就这么一个事儿。好的。15秒钟时间，请考虑。